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2月7日 AM 新闻，我是嘉豪。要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连载。在外国真久，等来到台湾，爱中心入户口，干那1个月就超过4万人开户户籍，拄好达到全面发达化的时机。警方对查这假钱制造厂商伫台北掠到人，这寡假钱有1000要100，初步估计有1亿2000万的假钱。空手道国家选手文珠云宣布退出国家队，放弃杭州亚运空手道3连霸机会。行政院长陈建仁今日主持上任了后头一届行政议会，强调要用上紧的速度，把这6000块发给民众。6都首长伫今日也拢总告来出席这行政议会。台北市长蒋万安就提出800支套交通月票议题。另外，台中市长罗秀燕要早世界棒球经典赛邀请函，亲身来邀请陈建仁来看比赛。陈建仁也指示副院长郑文灿做对口，成立甲地方的平台，增加沟通的效率。用最快的速度来发给全民6000元的现金。陈建仁7日主持伊上任了后头一届行政议会，伊强调讲会以上紧的速度来发6000块，而且招6都的市长出席行政议会。6都的首长甲副院长郑文灿做伙行出来，气氛是袂歹。受到疫情的影响，经过2年多，6都大家总算是招到位参加行政议会，嘛提出地方的建言。台北市长蒋万安提出800支套交通月票的议题，希望中央进前讲要补助，都要照拼照行。北基桃交通月票这个议题，我们也非常期待中央能够兑现承诺，能够尽快整合中央管辖的交通运具，并且在财源上给予全力的支持。我提到中央统筹分配款的一些很多年没有修订，这些提出来以后，几乎每一位市长都有回响。张善政嘛讲，桃园统筹分配款是6都上少的，希望中央爱重视财政收支划分法的公平合理性。因为台中市长罗秀燕是提台中世界棒球经典赛邀请函，邀请陈建仁来看比赛。我们也邀请陈院长、正副院长以及各位首长好朋友们，大家一起能够到台中来参与这个盛会。副院长文灿兄要从地方来那也了解到说地方的一些需求，中央文灿来担任窗口。新北市长侯友宜是俄罗郑文灿，对地方的事务是真熟手。陈建仁嘛指示郑文灿负责直接建立甲6都，也阁有地方政府的沟通平台，互下部会协调有更较好的反应机制，会当随时解决地方的需求。记者综合报道。过年期间有真侪民众真久无回来到台湾过年，这回来了后，当然爱开户这户口。其中以台北市有9900多人是上届侪人开户的，係因为这户口会牵涉到健保资料，甚至全民发6000块这个权益。讲到这发6000块的问题呢，这所谓发电部表示，行政院正咧研究偏向要列名册来发放，那财政部也正咧协调这公股银行要修改 ATM 系统，互百姓 ATM 拢会当领到这6000块。86号，请到8号柜台办理，谢谢。户政事务所叫号声一个刷一个，即马疫情转好，国境解封，春节连假期间，袂少住伫外国的国人，拢返来台湾恢复户籍。全国22县市1月拢总超过4万人户籍，双北都占将近一半。台北市9917人排全国的冠军，过来就是新北9630人，桃园市4012人，台中市1月全市达到4941件，台南市民政局指出，1月为国外迁入的有2478人，高雄市1月原来有4414个人。跟民众比较息息相关的，就像健保、就学、兵役、学籍，政府的政策其实如果是跟户籍相关的话，民众就会一般的话就会比较在意说，户籍是不是在国内，又甚或是户籍是不是在某一个县市。户籍甲健保资格关系真大，另外一个诱因也包括真受注意的全民破发现金6000块。目前财政部已经规划银行汇款入账、ATM 提领，也甲邮局柜台办理3种领的方式。不过欠缺金融服务机构甲提款设备的增加所在会较歹领。我们地方原偏乡的公所，他们可以来做这样的一个名册的造册，然后呢，协助我们的警察可以一同的到部落去做定点发放。行政院已经成立跨部会的推动小组，那目前正在紧锣密鼓的进行相关的规划。
那希望能够尽力做到这个普发的作业能够简正便明，而且不遗漏任何人。扫卫发展部表示，目前当地讨论对弱势也是特殊族群新增加发放管道，规划唔免先登记，就会当直接入校。财政部也伫协调公股银行修改 ATM 系统加入发放，互将近8成 ATM 拢会当领6000块。记者综合报道。美国前印太司令戴维森今日甲总统蔡英文会面。戴维森表示，看到中国一直咧打压台湾的行为，这抓就是希望强化台美合作。也若美国众议院议长麦卡锡奉声别访问台湾，中国也甲放掉。不过麦卡锡表示，中国无都决定伊要去倒位。美国前印太司令戴维森初日以美国智库国家亚洲研究局学者的身份会晤总统蔡英文。进前戴维森捌真侪届对台海情势表达烦恼，这届来访就是甲台湾进行交流讨论，要加强台美合作。Our discussions over the past few days have underscored Taiwan's vibrant democracy and civil society, addressed the range of actions that the PRC takes towards Taiwan, and highlighted areas in which the U.S. and Taiwan can continue to foster and strengthen their relationship. 我们有决心，也有信心，更有能力保卫家园。那么，我们也非常愿意跟美国及所有理念相近的伙伴持续深化合作。戴维森即届来台湾访问拜会正军界人士，就印太安全区域进行讨论。最近，美国众议院议长麦卡锡传出要来台湾访问，消息也引起中国的不满。中国国家部也呼吁美国爱遵守一中原则。麦卡锡对这样代志有哪做回应 ？Any reaction to China's warning against visiting Taiwan for you? I don't think China can tell me where I can go at any time at any place. 就是说他们的反应，他们的反应都非常的过度。那民主国家。这国会的交流是非常正常的，他们这种反应反而就是证明他们不是民主国家了。在美国华府出席国际宗教自由峰会活动的立法院长游锡堃认为，台湾甲美国国会交流真正常，中国唔免对这样代志反应过头。但是是不是会跟麦卡锡会面，游锡堃无正面回应，表示家己心情真赶。那驻美代表萧雨琴是向媒体协调拜访议长办公室。有跟麦卡锡碰到面吗？没有，今天没有特别这个规划来讨论这件事情哈。虽然无甲麦卡锡见着面，不过萧美琴表示，拢有甲所有支持台湾友好议员办公室维持密切的沟通，对于台湾即马面临的处境、关心的议题，也甲台美一寡双边合作的议题，拢会随时甲各办公室保持联络。记者综合报道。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访问菲律宾，美国甲菲律宾今日宣布，华府会扩大美军伫咧菲律宾的军事部署，增加美军伫咧另外4座基地出入的权限，会当部署军事设备。虽然无公开新的军事基地是伫咧倒位，不过有专家认为讲，这其中几个将有可能伫咧菲律宾北边的卢松岛，这是上界接近台湾陆地，它好来应付台海冲突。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访问菲律宾，初日会见菲律宾总统小马可斯，双方谈论区域安全合作等议题。会后，美菲两国国防部发表联合声明，两国计划加速全面实施加强国防合作协议。菲律宾也正式允准美国正式4个军事基地使用权，总计提供美军会当伫菲律宾9座军事基地部署军事设备，轮调军力，有希望应对台海甲南海情势。By completing the ongoing projects as well as the agreement to designate new sites where EDCA agreed locations may be developed. I'm proud of the work that we've done together. The United States and the Philippines are more than just allies. We're family. 美菲有数十年的安全同盟关系，包括2014年达成的 EDCA。虽然这摆北京还未透露新军事基地位置，也毋过军事专家分析，其中3个基地可能位伫菲律宾北部的卢松岛，这是上靠近台湾的陆地，上会当有效影响美中因为台海冲突的时对抗中国。美国副总统贺锦丽访问菲律宾，就前往吕宋岛这里，就商讨这基地的这个同意的使用权。那到现在确定。那很清楚，就是剑指中共的部分。那这对于协防台湾当然是大有注意了。
国务卿布林肯也宣布，美国会重开驻所罗门大使馆，作为华府对抗中国、加强印太同盟重要的一环。那中国继续交代，国防部初二发布消息，中共派出23架次军机、4架次军舰伫台海时区域活动，其中下过海峡中线甲延伸线进入西南空域，搁较有17架次。记者综合报道。伫咧过年进前，有民众报案讲因收到1000块的假钱，云林警方接到报案了后进行追查，落尾伫咧台北找到印假钱嫌犯，因本地是咧印这佚佗用的假钱，说甲中央银行字样印起哩，毋若犯法，搁留入去市民。这毋若有1000块，也有100块的假钱哦。即摆查到这假钱，甲伊加算起来，差不多有1亿2千万遐济。1000块的纸票摆规桌顶，一沓一沓安尼摆开，这些拢是假钱，而且号码交拢同款，拢是 HR 484-268XD。云林警方为使用假钱的人，一个一个查落，查到高雄一个姓朱的查甫人伫卖假钱。以后你这边都是那个货，这些货是哪边来的？台北的魔术店调的。这个查甫人甲钱包做规捆是真熟手，伊伫咧网络顶卖假钱，一张5块。即嘛已经留去市面啊，不过警方一个查落才知影讲，伊也毋是源头。它的供应商是在新北跟北部地区，那专案小组人员同一天马上就从高雄再直接到北部跟新北地区。警方找到卖假钱的集团，因店馆的供应商是伫咧台北的魔术道具行，有3个人分工合作，原本是印囡仔咧算的纸票，不过因辩讲因为过年进前卖了伤好，所以改印店馆写中央银行制作的。一张卖1块，现场还阁查到新的100块的假钱，加在是还未留去市面的。像100块的哈，中央银行中央印制厂这个版，目前在市面上还没流通。即个查扣的假钱，各是1000块的，都有124000张；500块的有2000多张；100块的有17000多张；2000块的有1000多张。这个假钱的金额算的有甲1亿2千多万。廖男等6人涉嫌妨害国币惩治条例，向法院申请羁押，法院陆续羁押裁定获准。根据警方统计数据显示，去年查到假钱的案件都有36件，41个嫌犯。亲像顶个月11日，新北市中和有一个查甫人，伊摕1000块的假钱付予外送员，想要怎安尼转过？警方强调讲，亲像服务业或者是小卖业。开加做家人下手的目标。那目前我们警方查获的这些案件，它大部分都是集团性的。我觉得像一般的夜市摊商或零售业者、槟榔摊要特别注意在夜市里面可能比较混乱，它比较会疏忽到。独家有人会趁店头生理伫咧无用的时阵以假乱真，向书局提醒，透过几项防伪设计，会当来分辨真假，而且嘛呼吁民众唔通制造假钱，或者是摕假钱去买物件，若无该负的刑事责任是袂走闪的。记者综合报道。疫情指挥中心本地伫今仔日要公布第2阶段室内边挂嘴暗的措施，说是雄雄来打动。指挥官王必成表示，最后可能有3大因素，包括过年了后本土疫情搁再夹起来，各部会相关细节也未整合，而且最近病例数有增加，这医疗量能变较严，才会延后催安放零政策。来讲到这本土病例部分呢，今仔日有增加26793个本土病例，死亡个案有74个，这是77天以来上改新的数字，才有可能是过年期间死亡延后通报的。农历春节过了后，新冠本土疫情也伫高点。初二拜四新增加26793例本土病例，比顶礼拜四同期增加7000多例。中重症有383例，死亡有74例，创下77天后死亡的新冠纪录。星期四当然的死亡个案数也都会比较高一点。那另外还有一些可能是在过年期间发生死亡，那现在的一个补报。疫情指挥中心原本预定过年后宣布第2阶段室内免挂嘴暗令临时法庭全面实施。指挥官王必成表示，主要有3大考虑，包括春节过了后本土疫情回升，各部会对嘴暗放令的细节也未讲好，也甲最近医疗量能有较严，心肌检查甲中风加护病房占床率悬，所以主要延后宣布嘴暗的新政策。交病房比较满的关系哈，那这个医疗表示说我们的医疗量能现在有点这个需要再加强注意哈，这是第一个。我想我们这个口罩的这个
宣布，可能就再晚一点。那是新冠肺炎什么时阵为法定传染病第5类降为第4类，也就是甲流感同款，当前则需要通报。王必胜是讲，新冠肺炎已经渐渐流感化，日本甲美国拢要伫5月全面放零防疫的做法，确诊者无需要隔离。台湾可能嘛同款，而且新冠一旦是降做第4类，指挥中心原来会同步改编。答案是有可能，那因为一方面这个疾病它一直在这个朝向这个我们讲的这个流感化去在演化当中。那么我们也看到5月8号是日本它定下来这个要做这个大幅度改变的时间。那么美国是5月11号。另外有研究指出，美国药厂默沙东集团所研发的新冠口服药莫纳皮拉韦，可能伫一寡患者体内引起新冠病毒的新突变。指挥中心回应表示，这是美国针对几60个使用这种药的患者所进行的小型研究。不过相关位点突变甲传播力、抗药性、致病力这重要的特点无关系，所以民众也免烦恼。记者综合报道。前台北市长柯文哲任内用防疫做理由，甲台北市路边的粪扫桶拢收起来，即马着民众去申请，目前也正咧评估敢要恢复路边的粪扫桶。不过，这放粪扫桶了后，民众敢要甲厝内面的粪扫摕出来拼咧？这环保局讲，因会抓真严，违规者上悬会罚6,000块。目前台北市大概有2000组的粪扫桶，数量会随时检讨，袂向增加。而且先放塑胶笋，再落来将街路的粪扫桶的外观砌一个，才开始清理粪扫。北市清洁队逐工拢咧无用维持市容整齐。前台北市长柯文哲任内，摕出真侪行人专用粪扫桶，不过都因为有民众认情，北市府愿意评估检讨恢复政策，也引起讨论，民众意见不同。我觉得也不用说增加啦，就是照目前的情形就可以了。垃圾桶的增加，你觉得是好的？是好的啊，这样随便乱丢垃圾的情况应该可以减少。虽然市长蒋万安指出，民调有7成民众支持政策，不过反对者也未少，就烦恼民众将家用的粪扫等伫公共粪扫桶，无公对性的乱弹增加，颠倒造成环境垃圾。环保局表示，目前北市大约有2000组粪扫桶，数量会随时检讨，未突然大量增减，主要针对公车站牌、捷运出入口、商圈夜市、景点4块位设置。我们清洁队还要扫地啊、收音垃圾啊、挖水沟啊，还有跟你的辖区的面积大小有关，那这是整体的考量。环保局表示，若发现有人违规乱弹，会站点稽查，也是驾驶移动式摄影机协助搜证处理。违规会当以废弃物清理法罚1000到6000。另外，就要正式登场的台北电会，顶区有专案增设移动式粪扫桶，会加强人力巡查落实粪扫无落地。记者综合报道。垦丁有2间 7-Eleven 伫后壁湖甲白沙湾的店头，去互检举违法营业。垦丁国家公园管理处证实讲，这2间设置咧合法的农舍，不过农舍爱农用已经违法了，先甲因罚6万块。若准无限期改善，也甲因切断水电。滨153线是滨东恒春通往垦丁后壁湖交通要道，常常有游客经过，附近会当食物件，敢若这间7白沙湾门市，不过伊是以农舍违法经营。可以吃的地方这样就吃这个。等游客可能就觉得方便，就不会考虑到那些背后的成本因素。甚至违法经营，游客认为对家己影响无大。李伟丹交华去年4月公布，全台湾违法使用农地是林地所起的超商门市有600间以上，4大超商拢有。垦丁国家公园范围内就2间，7白沙湾甲后壁湖门市。复查仍未改善，因此已依建筑法开出第1张处分书，处以6万元罚款。后续仍未改善，将依相关行政程序连续加以裁罚，并逐次加重其罚元至30万。垦管处去年底派人勘查了后处罚，并陆县政府也确认2间超商拢无符合农用资格，要求限期改善。不过公布超过8个月后，政府才处罚，而且3个月后若是无改善，才断水电。互立委认为主管机关有行政怠慢的嫌疑，长期没有查核是不是有合乎农用。那地方政府或公所呢，也疏于查报，才造成农舍未落实农用的乱象。
这2家小七只是主管机关怠惰纵容结果的冰山一角。立委认为农委会应该查核各地农舍是不是落实农用，针对违规使用者赶紧处罚限期改善，搁做册立管追踪，才当改善并阻止台湾农舍无农用现象。记者综合报道。寒天的时阵，雨水较少，这日月潭的水位继续伫咧降。高只水鸡石条已经造出来7只。另外，南投埔里这卡北顺山区对2月开始要轮水考路。来讲到南部的水情灯号，因为高滨溪集水区降雨量只有进前降低4成，高雄的水情也开始变较暗。来日月潭观光看到出名的高只水蛤仔烧塔上，即马现7只。2021年百年做大湾阴影又搁互民众紧张。很担心，可能又没水了。伫潭区负责水利发电的台电大关电厂表示，水蛤仔塔上是造景甲水情无绝对的关系，不过确实真久无落雨。伫春雨来进前，民众应该节约用水。同款伫南投埔里卡北顺山区，因为美溪水流量刚正常达了一半，2月开始已经分区轮流供水。今年春节连假期间，水利署伫高雄基山溪水头架先坝展开人工造雨，伫大水期把握机会向天公伯啊加讨淡薄仔水。因为南部水情严重，仁义潭甲三门水库目前跳水流拢较无4成，乌山头甲南化水库嘛落破7成。水情灯号除了嘉义县市是提醒的青灯，南化是减压供水的黄灯，高滨溪集水区累计降雨量敢若往年同期的4成。南水局建议中央调整高雄水情灯号到小可暗的青灯。如果还持续没下雨的话，大概3月到4月的时候，水情可能会比较严峻一点。那我们可以持续跟南水7号水公司努力，将一些备用用水能够上场，我们就尽量提供用水。运用高屏溪的流量，以及这里丰沛的浮流水资源，还有高屏溪冲积扇的这些地下水资源来进行调度。整体而言，高雄地区的水情目前十分稳定。水利署表示，高屏溪有丰富的河流水甲地下水资源，目前水情也是真稳定。去年落雨虽然有较少，不过甲百年做大湾比起来，也是有2-3站啊，会随时变动调度水源。因为气候变迁，民众虽然袂使无注意，也是爱谨慎用水，不过嘛唔免伤过烦恼。记者综合报道。所有观众朋友来看国际新闻，美国和南韩初一伫黄海举行联合军事演习，北韩透过官方媒体发表惊恐的声明，批评美国南韩的军演是甲朝鲜半岛杀向极端的红线，甚至佫呛声讲会进行更较大规模的军事对敌。南韩是呼吁南北韩着爱对话甲合作，毋是威胁甲呛声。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甲南韩国防部长李宗硕初一举行会谈了后，美韩联合军演伫初二举行 ，F-35、B-1B 战略轰炸机甲 F-22战机起飞，展现美军真大军事力量。因为朝鲜半岛的情势嘛愈来愈紧张。We deployed fifth generation aircraft, F-22s, F-35s. We also deployed a carrier strike group to visit the peninsula. You can look for more of that kind of activity going forward. 奥斯汀针对未来会有更较侪美韩联合军事训练甲作战演习，还有美国伫朝鲜半岛部署更较侪武器的发言，引起北韩强烈的反弹。伫军演结束了后，北韩官方媒体通讯社初二发声明，而且态度是大正的，谴责美韩的做法，互局势是哪来哪严重。佮讲会以血还血，以全面对抗来反击全面对抗的原则之下，对美国的军事举动做出上界激烈的回应。嘛强调讲，只要美国持续对北韩采取敌对的政策，都袂有对话可能性。 저와 오스틴 장관은 한반도에서의 힘에 의한 평화를 구현하기 위해 연합연습 및 훈련의 규모와 수준을 더 확대하고 강화해 나가기로 하였습니다. 面对北韩的声明，南韩统一部回应朝鲜应该爱选择对话合作，毋是用威胁要来起事，呼吁两韩共创朝鲜半岛无核和平甲繁荣。从去年以来，北韩一直持续有导弹试射行动，都亲像伫南亚地区一个无定时的炸弹共款，加上制衡中国区域影响力。拜登政府积极深化南韩在内的印度太平洋盟国关系。美韩这个月会计划另外一届模拟军演，强化北韩使用核子武器的反应能力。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译。
讲到罗西亚拍乌克兰战争已经要1年了，可才传出讲这青春年少的运动员战死沙场，乌克兰民众是希望国际奥会就要取消罗西亚伫奥运的参赛资格。不过，即马上届使人烦恼的，就是这罗西亚可能大规模点动大兵，可能会做出更加恐怖的攻击。亲友真悲伤，人为伫亡者的身边献花，袂送少年人最后一程。乌克兰22岁10项全能选手，自愿参军了后，伫战场死亡。伊属于国家队原本无需要上战场，煞为国家坚守前线，一粒明智之星就安尼消失。Жити довге і щасливе життя. Але, на жаль, у нього це забрали, як і забирають багатьох українців зараз. Уже майже рік війни. Ніхто не заслуговує в світі такого, як переживають зараз українці. 选手安德罗斯克参加乌克兰东部巴尔姆特地区的战役，是俄战争开始以来真侪牺牲的俄国少年运动员之一。各界也批评国际奥会讲无应该通用俄羅斯選手參賽。Я не рахую, що російським спортсменам місце в спорті, тим більше в олімпійському спорті, тому що головний тех Олімпіади. І вагома олімпійська помилка. Олімпійський рух і держави-терористи точно не мають перетинатись. 走去挪威的前俄國傭兵，唔但出現講出俄軍的軍中酷刑，也坦白講，俄國社會早已經向全面管控。Все то же самое. Не дают собираться, сажают, там какие-то фиктивные обвинения, обвиняют людей там, в совершении каких-то преступлений, которых они не совершали. Просто народ научили бояться. Научили бояться и, исходя из страха, посвятили их культу самосохранения. Конечно, народ никуда не пойдет. 俄戰爭衝突唔知什麼時陣才會結束，即馬國家傳出俄軍會伫2月24日，也就是戰爭開始拍滿1年的日子，對烏克蘭發動更加大的攻擊。公司新聞柳岩編譯。在咧美國去互5名非洲的警察臨檢所互拍死的29歲非洲的查甫人尼科爾斯，在初一的時陣舉行告別式。美國副總統賀錦麗以及各位警察暴力受害者的家屬攏去哀悼，而且因也呼籲講，這警政單位就要改革，要求國會要採取行動，防止警察的暴力行為。頂個月初7好親像因為粗魯駕駛，互警方拿查個拖出車外拍，3天後煞佇病院過身。29歲非裔查甫人尼克爾斯，上禮初一佇田納西州麥菲斯的密西西比大道基督教堂舉行，3點鐘的儀式有幾百人出席致哀，包括美國副總統賀錦麗、民權運動領袖，也甲警察暴力受害者喬治·弗洛伊德、加布倫納·泰勒的家屬。賀錦麗佇喪禮大聲提出警政改革的呼籲，要求國會採取行動，阻止警方暴力。And as Vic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we demand that Congress pass the George Floyd Justice and Policing Act. Joe Biden will sign it. 涉案的5個關鍵攏是非裔。頂禮拜公布的警察隨身監控錄影畫面顯示，尼克爾斯互因強壓佇塗骹，一直甲站噴胡椒水，引起輿論強烈的反應。這5個人事後攏互開除，閣互人以二金謀殺、拍人、綁票、不當執法這個罪名起訴，無一個人無認罪。不過，其中2個人的律師表示要提出異議。Because there should be no other child that should suffer the way my son and all the other parents here have lost their children. We need to get that bill passed. Amen. Because if we don't, that blood, the next child that dies, that blood is going to be on their hands. Yeah. 北京發言人尚皮耶迄天指出，總統拜登初2要會晤烏人國會議員連線成員，討論警政改革相關立法，也甲優先事項。公司新聞王慧文編譯。進前呢，澳洲有一個親像裝甲遐尼大阿嬷，內邊有滴放射性物質銫，佇個礦場要運送到巡航的所在時陣，所水在拖拉機頂高落落去，也因為這銫是一種會害死人的高放射性物質。當地政府特別發布輻射警報，煩惱講有民眾會去捡到一個阿嬷，經過6天的超吹，佇個正偏遠的沙漠公路吹到啊，目前應該是無造成輻射污染就是。
虽然专家认为要找到一个比人会增加也搁较细粒的放射性微型原粒，敢若是伫大海火箭同款，不过澳洲当局出现讲，经过6天总算找到。The capsule was located just south of Newman on the Great Northern Highway. It was 2 metres from the side of the road. The vehicle that identified it was travelling at 70 kilometres per hour when the specialist detection equipment picked up radiation emitted by the missing capsule. 这粒放射性物质铯137拍无去的时阵，当局特别发放射性警报，惊有人捡到会受放射伤害。It appears to have fallen off the truck and landed on the side of the road. It is remote enough that it's not in any major community, so it is unlikely that anybody has been exposed to the capsule. 负责运送的跨国矿业公司力拓公司讲因会赔。And we'll fully cooperate with the investigation. If as part of that there's a request for government, we would be happy to reimburse the cost of the search. 军方昨晚伫咧做验证，会甲伊送去西澳洲首府博斯的安全设施。这粒铯137本来是要用来测量铁矿石密度仪器的一部分。承包商昨日自西澳洲纽曼装修了放去咧车顶，行经过西澳洲沙漠1400公里长的公路，要送去博斯郊区的马拉加，可能是路无好一直陷，装载设备送去了6个半路，而且一直到2、5才同步拍无去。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辑。杭州多国家选手文朱文伫咧东京奥运摕到铜牌，不过文朱文确定要退出今年9月杭州亚运的国手。伊伫咧社群媒体表示，比赢未感受到激动，甚至过好，决定要结束国家队的生活。为台湾伫东奥大会空手道头一名奖牌，文朱文训练真积极。去年11月初出席公开活动的时表示，杭州亚运会是伊生涯上尾一战挑3连8冠军。之前是拿过2届的金牌，然后这一次是想要去挑战，就是完成3连8。不过文朱文无照设定目标前进，体育署规定2月初1是杭亚最后阶段培训名单会出来日期，所有名单内选手需要进驻国家训练中心。文朱文无出现，陪伴伊一路成长的教练空手道协会会长苏尚志讲，2-3礼拜前爱豆已经向伊提起，主要原因是生涯规划。他是自己提出来是自己要退出，不想再继续打下去了。他的生活规划里面，他是读书是最重要。初日下昼，文朱文伫个人社群宣布离开国家队，强调决定放伫心内真久啊，一直到赢感受袂到激动也哭出来，才认真思考应该重新面对家己，家己无法度搁坚持，原因毋是唔爱啊，是无法度搁为爱去做搁较济。国家就直接少一面牌，蛮可惜的，对啊，因为学姐就是在我们在学弟的时候，他都是获胜，几乎每次看他比赛都是第1名，从来没有输过。文朱文无个代表国家队出赛，也毋过选手生涯无结束。今年的全运会甲全代会有缘有可能上场，只不过对协会甲体育署来讲，文朱文原底是杭亚大牌重点选手，这离开牵动后续的选拔甲布局。记者综合报道。美国联准会宣布要升息1码，而且要放慢升息的速度，符合市场预测。除了美国证券，也带动台湾的股市、汇市拢证券。这台股今仔开盘就冲起来，收伫15595点，起179点。另外，台票换美金也起，收伫咧29.7块，起2角啦。全美国通膨持续转好，美国联准会亲像外界预测，宣布了相关利息1码，继续放慢相关利息的脚步。外界关心台湾安怎应用，不管是开工的情形，还是这个股市的开市的情形哦，应该是大家对台湾的景气是有信心的。经济部会持续来推动我们整个产业的这样的发展。对美国放慢相关利息，激励美股收红，汇城半导体指数大起超过5%，带动台湾股汇市拢起。这日台股继续起价，开盘15508.83点，中场收伫15595.96点，大起175.03点。台股起价，国家外资回流，新台币兑换美金的汇率同齐起，以29.9块开盘了后，汇价持续走强，盘中捌攻破29.6块，创下2022年6月以来将近8个月升关纪录。收盘是收伫29.7块，升达2.6角。
台币会表现更强一点，美元弱一点。在这个政策基调有改变之前，可能美元都会稍微偏弱，可能例如在上半年，或者至少在第二季前，可能转折几率都不高。如果美国股市能够续涨的话，那么第一点呢，对于这个台币的这个升值是有帮助的哈。那然后呢，也会吸引外资呢在这个持续的回流。那这样对我们台湾股市当然会造成相当大的激励作用。那可是反过来讲，万一呢美国股市呢，在短线上又出现一个比较严重的回档走势的话，那我们台湾股市呢恐怕要再度的陷入一个整理的格局。专家预测，虽然美金会较软，吸引外资回流，其他不是美金货币表现会增强，台股可望到第一季维持起落走悬的势面。记者综合报道。因为疫情关系，两岸之间目前只剩北京、上海、成都、厦门4个航点。係因為中國疫情解封，中國提出要開放16個兩岸直飛航點，已經通知台灣的民航局，真濟台商攏表示支持。立委會主委許泰山表示，中國拿出會當提供更加濟，而且更加透明的疫情資訊，會當開放嘅唔單止16個點。疫情轉好，海基會經過3年舉辦大陸台商春節聯誼活動。這嘛是從疫情以來頭一屆恢復辦理，200多個台商去現場交流。上屆關心的話題，就是中國各台辦初一正式已經有發函，予咱國民航局講有關恢復16個兩岸直航航站的代誌。有台商會長強調講，恢復航站是所有的台商甲去遐讀冊學生上屆關心的代誌。恢復兩岸之間或增加兩岸之間的航點，實際上是台商的第一等重要有關台商第一等重要的大事。希望，我們台灣這邊也能夠趕快的做大幅度的增加航點。我覺得真的要到大陸上去看這個實際的狀況，並沒有大家所知道的那麼的嚴峻。台商認為講疫情轉好是開放航站的好時機。兩岸客運貨運的航站在疫情進前上濟有71個，咱國有10個，中國有61個。即馬敢若剩北京、上海、成都、廈門4個航站，予台商集中的地區，包括廣東、深圳、廣州、江蘇、甲南京攏還未開放。兩岸往回是真無方便，機票嘛比英國貴3倍。希望政府愛趕緊排除障礙，恢復兩岸這個空運直航的航點，或者是小三通客運等等。那我想政府呢，確實始終都放在心上。那我們也持續的在做各項的評估跟準備，應該是要漸漸恢復的了哈，因為這樣子在兩岸才有辦法有一個健康有序的這個兩岸的發展的這個機會契機。台商認為講恢復航站對兩岸交流有幫助，賣予台海情勢較袂遐緊張。總統蔡英文致辭的時陣強調講，咱國一直攏真願意溝通，嘛願意甲北京當局展開對話。除了支持海基會協助加速台商全球的佈局，嘛要做好台商返來台灣投資相關的政策。記者綜合報道。台灣厝價懸，真濟人敢若會當稅厝爾。這內政部甲財政部建議要提出使用權主體，按算佇雙北要來推動。這房地產專家就表示講，使用權體會當當作是大長期的社會主體，若準無都轉賣，而且佫起較濟，對這炒房有壓制效果。台灣高房價，互真濟人厝買起，只會當稅厝。政府最近出手打炒房，要毋過效果有限。內政部甲財政部建議提出使用權主體，預計今年選定台北市、新北市推動，由政府興建使用權概念的主體，鎖定稅起買袂起的族群，用價過市價計算長期大，有希望至少大20年。有結婚成家，應該也是30幾歲嘛，然後到80歲，應該他們也是這樣子，就不用煩惱租屋的問題。20年可以啊，那租金的話，可能如果是2個人或看一個人啊，一個人的話，其實1萬塊也都可以。使用權主體建設較大的年限是民眾主要考量點。內政部長林義聰初時表示，跨部會繼續討論。比較政府已經推動的社體地上權體，社體用稅使用有介紹優勢，不過有居住期間的限制，上長會當大2年。地上權體只有建物所有權，無土地權證，使用年限50年，比市價
俗，保护脱手，使用群体无出租也无卖，有基础上低年限、上长年限的弹性，袂当买甲继承，会当看作长期基础的社体。价格的水平上面，它应该可以跟房价有一个相当大程度的吸引力。可能在未来，这个不动产资产传承的这个需求性会降低一些，那有助于就是这个翻转，就是国人对于这个有土私有财的一个概念。那这个也有利于就是所谓使用权住宅的推行。崔妈妈基金会表示，使用群体适合无厝转卖需求的民众，望政府不是旁出选前句吧，而是就是基础正义。不是像租屋3年、5年，或是社会住宅6年这样，因为这个不稳定会导致他可能未来包括孩子就学、个人就业上的一些不便。房产专家认为，政府选伫房价悬的想法推动使用群体有指标预期，目前台北市厝20坪大约2万4，使用群体用累租金逐个月加过2万5，对单身族群小家庭有吸引力。记者综合报道。高雄捷运11站，也就是高雄车头，这地下2、3楼本地有真侪店家，不过最近一寡店家拢收起来啊。高雄捷运公司表示，因为这合约到期，这店家才会搬走，新的也来接落。也烦恼讲，也讲这未来的这高雄车头的捷运商场，会规划做动画漫画，也佫有电游游戏的主题商场。铁门摇落来，工作人员伫内底当咧保养收物件。高雄捷运的高雄火车头站、地下2站至3站的商场，原本有超商、美妆店、甲餐厅等等。不过最近有民众发现，这些店全部拢关门啊。因为感觉来这边都是来补习，然后补完习就赶快想要回家，所以不太会去逛，就不会特别停下来。听坐捷运的民众就讲，部分店家确实生意不好，怀疑是因为安尼才会关门。高雄捷运公司回回，其实是原本的通报业者合约到期才会全部关店。即卖已经找好新的通报商，就是去年开始先在美丽岛站商场的业者。除了原本的商店区域之外呢，我们更扩大到之前的R11的临时站，还有我们另外 B3层的所有的空间，做一个重新的整体规划。然后在这个规划期间，当然会有一些厂商里面的一个变动跟变更。新的高雄火车头站当咧动工，捷运商场为即卖的400平扩大到大约3000平，按算规划做南台湾第一个1000平的 ACG 动漫电动主题商场。业者表示，即卖当咧做整体设计甲装潢，上近5月才会点头入来。营运的部分大概会抓年底有一个盛大的开幕活动，那我们会尽量跟美丽岛复制美丽岛成功的经验，让这些 ACG 的团体一起参与这样子的一个开幕活动。这3年受到疫情的影响，高职的运量表现无好，嘛影响到站内商场的生意。即卖疫情转好，业者讲美丽岛站商场年一的业绩比平常时加3倍，就按嘛疫情结束了后，高职的运量甲商场的生意拢会当有明显的增加。记者陈焕武、明昭宽高雄报道。政府要发予民众1人6000块，虽然时间还未确定，不过已经有医疗通路推出欠6000、送6000块优待券的这活动。有专家认为，讲这刺激国内消费较受帮助。全民发6000政策渐渐确定，有医疗通路大型厂商机，到店欠6000块，就会当加送优惠。我要加值6000块。好，现在加值6000的话，就是还会再加送6000哦。为2月7日开始，土特卡加欠6000块，就会当送拍1卷，价值超过6000块。5月底前用煞，也会当加送1200块土特金。因为政府在推出了这个全民普发现金的政策，而且在我们考量国内上半年的经济受到通货膨胀的一个影响，希望透过这样子的优惠活动，跟民众一起对抗通膨，预计提高我们的来客2到3成。连锁药局原来有2刀，不过更加重要也是爱看民众是不是有需要。家里有长照的病人，这样子啊，我本来就有在这边买，所以我是一定用得掉。我是没有帮助啊，因为我用不到啊。医疗通路拍头阵，送优惠吸引人客。看百货业者亲像远东所过表示，也搁伫研究。先讲3月是回应目前暂无进一步的规划。不过学者分析，这种形式模式有希望刺激民众的买气。就是希望这个借由这个议题的炒作然后让这种消费的这种动机能够提高。他们这样的一个做法呢，也有可能就是说诱发民众呢进行一些额外的消费，而不是把这个6000块存下来即卖医疗通路开第1层，学者是讲其他的品牌当制造的机会大，对于刺激内需市场有正面的发展。记者综合报道。
今年元宵伫新北市的平溪推出6公尺高的双子灯，一个是手提春联的图案，另外一个是红菜头的造型。预估活动人次会冲到700万人，比去年加1倍。15上元暝，2023年的平溪天灯节，要甲这对高度6公尺的兔仔甲红菜头飞上天顶。真足甲看，兔仔手里是摕爱在元宵 Together 的春联，代表迎向吉祥甲希望。制作的老师讲，医生的兔仔真需要功夫。就是讲的三角形的纸张，应该超过300张，300张的纸张把它组成一个圆度，2个圆等于是2个圆度。那还有那个耳朵这样子，做起来是真的非常难做。我们有跟纸厂做过研究，跟那个造纸厂做过研究，就是说那个有加了一些丝强剂，还有加了一些长铅，没有这2样东西，那个天灯就是你光做起来，你也会不碰到下雨。新北市观光旅游局表示，2月初5暗时将要伫10分广场放天灯。疫情解封以后，预计来看灯的人会比去年加1倍，而且为着互活动更较趣味，放天灯的过程有经过特别设计。大家会上演一出剧嘛，就是兔子追着红萝卜跑。那红萝卜呢是象征喜气，南宫台义公昂菜头哈，所以希望给大家一个好彩头。这个2-3年受到疫情哦，那逐渐在今年我们希望回流增长哦，像去年我们是大概300万哦，那可以因为这个疫情慢慢舒缓。那可以这个人潮再恢复增倍了哈，等于说我们希望恢复到疫情前700万的人潮。元宵期后，活动现场嘛提供100多个兔仔整影的天灯，予民众来放。当日早起10点开放登记领券。记者麦尚英、曾正佑台北报道。宜兰5个日间永安宫妈祖庙这100年来元宵，拢有一个真特别活动，叫做走红，带观众朋友做伙来看卖。马祖新桥伫东路甲高城中道路出发，到街路绕境。宜兰五吉乡永安宫当年元宵节期间，拢会进行走红活动。过去2年因为疫情停办，今年复办。迄个活动开始，马祖先登记旧厝，为新庙移驾到旧庙，搁到52家7地平安绕境。早期是变成一个传统的速度竞赛，那后来我们还是回归到宗教活动来，所以我们有把它改成改良的安矮帽的活动。走红是5个8大庄的重要活动，已经传承100年，封定落为无形文化资产。今年会伫初4、初52天举行，过去拢会由信徒更新桥伫庙口比赛竞走，也毋过因为竞争激烈，引起未少的冲突。即马活动转型维持更新桥过金会传统，也毋过取消竞赛，改办理红矮帽趣味竞赛。还有特别有一个提灯的夜巡五提灯夜巡的一个活动，那所有的提灯都是一个免费供应的，欢迎很多乡亲都能来参加。今年走红除了传统民俗阵头表演，佮开放民众软脚卡，也邀请得到日本太鼓比赛大奖的日本和太鼓台湾组，参好气爱爱2人组表演，甲日本进行文化交流。工作之处活动期间，也会发古仔灯，同齐家囡仔参加古早的挂古仔灯采集活动，感受元宵文化气氛。记者综合报道。英国有超过50名的老师、公务人员甲火车司机，因不办薪水拢无起，这通货膨胀愈来愈厉害。伫咧2月初1发动罢工，这个罢工是这10年来规模上大的，真侪学校拢休困这火车大众运输暂停服务，甚至出动军队来支援边境检验。大声喊口号叫政府加薪水，因为通膨荷子卖薪水无法度应付一直起价食品加能源计价。英国有超过50万位教师、公务员加火车司机等人，初1发动大罢工，规模是10年来上大。真侪学校关起，大众运输暂停服务，各出动军队支援边境检验。Make a stand against what we see is absolutely 12 years of Tory austerity. And the cuts impacting massively on the children's education through lack of funding in the classroom, plus of course our own salaries, which have real terms have been slashed.
这边罢工包括30万位老师，跟来自120位政府部门的10万位公务员，也有几多万位大学的讲师加铁路员工。英国教育工会讲，伫咧考虑通膨因素了，跟2019年比，公部门员工每个月收入减少203英镑，每家代表7500。虽然政府提出教师加薪5%，也不过已经抵不了通膨的卡步。也有学生来支持老师争取加薪。Our school is suffering from our teachers not having enough money to be paid. So I think that I should miss some school because I believe that teachers should have their funding. They don't have many teachers to look after us and to take care of us. So we need to kind of look after ourselves a little bit as well. 英国的通膨率已經超過10%，是40年來上懸，民眾的生活真歹過。最近幾個月就出現過幾多遍上萬人的罷工，進前郵政、律師加零售業先後罷工，醫護人員後禮拜也罷工。公司新聞陳偉林、張建光報道。明仔天氣是好，也是歹，做伙來看預報，恁就知。吉蘭到新竹對14度到19度，苗栗到雲林對13度到24度，嘉義到屏東對13度到27度，宜蘭花蓮台東對15度到24度。平湖金門馬祖對9度到17度，一個未來3天氣象。在新聞最後，感謝各位觀眾朋友收看今日AM新聞，我是嘉豪，明仔暗時7點咱再相會。